苦根和小黄每天吃饱，除了嬉笑打闹外，就是到野外去撒欢。别看苦根看不见，但是他们玩闹的特别胆大，你追我赶的从不含糊。不知不觉2小时过去了，他俩玩得累够呛。回到家里，日常的保养当然少不了，尤其像他俩常常玩得很剧烈，呼哧呼哧的，对猩猩的养护一定要在意。朋友推荐了拜达尔家的辅酶 Q10，马上安排上。全新的乳化形态，不用担心狗狗不爱吃，平时就当给毛孩子的小零食。呵护猩猩，让爱宠陪您更久一点，还能很好的吸收更多营养。这可真是我在新年里遇到的一举多得的狗狗保养品。